在干嘛？在干嘛？你要那样干嘛？看不到哦。我要带一个脚。你又不要装水？跟你说我要洗澡。你是走过去洗就好了。不然我的拖鞋就在那里，很脏。为什么啊？这拖鞋。哦。是不是都沙子了？干嘛？妈妈。你以为你在捞鱼啊？倒在这里这边。自己在干嘛？你研究拖鞋哦。怎么了？你在干嘛？在画了吗？写14号。14号。还有画一个铃铛。哆啦 A 梦没有铃铛吗？有啊。头发吗？他没有头发啦。等一下，过来一点。这边啊，这边，你超过去了。好，这边，下面一点。过来一点。你跟着去水上。灯，灯，好，耶 ，OK， 你先去。我的水。
累，走那么远很累啊。你想要吗？有晒。哪里有晒？啊，很多螃蟹。有一个奇怪的生物。感觉都是螃蟹的哦。全部都是啊，一粒一粒的那个。